欢迎收看频道 DH 娱乐新闻，订阅频道，不要错过当天最热门的新闻。我们今天的时事通讯涵盖以下内容：30岁的杨紫晒出海边度假的照片，一身简约时尚的穿搭，身材亮眼。时尚已经成为当代美好生活的标准。时尚不仅是每个人的私事，也是整个社会潮流的重要组成部分。说一个人的着装时尚有点偏颇，但穿衣打扮确实已经成为时尚的代名词。这是因为一个人在追随时尚的时候，首先关注的是自己的外在形象，而着装是一个浓缩的个人形象的化身。追求时尚就是适应主流社会，融入社会，甚至成为这个社会的精英。作为精英中的佼佼者，女明星在时尚界的领跑角色早已成为各大时尚品牌的利器。杨紫的时尚源头在女明星的身下不显露。一方面，她是童星出身，在大家的心目中一直有着国民女孩的称号，这个称号让杨紫在大家心目中都是乖巧或麻烦的形象。另一方面，杨紫在穿衣打扮时常犯一些常识性的错误，难以展现身材优势，与杨幂、迪丽热巴等女星在时尚人脉上也形成了差距。随着新年的到来，杨紫也步入了30岁，在事业上，杨紫的能力也可以从她的人气飙升中看出。而杨紫的穿搭也渐渐有了很多模仿者，她每次出现在众人面前，都能给人一种清晰的感觉，就连杨紫的身形也变得更加婀娜多姿。让我们来看看杨紫1月7日晒出海的度假照，一身简单的装扮也尽显时尚感，从杨紫脸上舒服自在的表情就可以看出美丽的魅力。Polo 衫加运动裤加渔夫帽等于简约大方、靓丽时尚。杨紫晒出一张照片，应该是在三亚海边度假时拍的，可以看出一身舒适的连衣裙让杨紫显得有些优雅，杨紫的好身材也展露无遗。和网友们的评论一样，看到有人评论说杨紫胖了，我都不敢相信。现在看到杨紫穿着舒适的衣服，更加坚定了自己的看法。杨紫身材这么好，不会胖。不过，杨紫的穿搭也引起了大家的注意，长袖 Polo 衫搭配条纹运动装，简约大方，头上的渔夫帽为杨紫增添时尚感。造型上，杨紫的上身是长袖圆领 Polo 衫，比较适合度假穿搭。这种款式的特点是穿着非常舒适方便，给人一种随意的感觉。下身的运动装和上身的 Polo 衫更加协调，合身有型，也为杨紫增添了几分少女感。颜色方面，白色 Polo 衫和黑色运动装是黑白相间的经典组合，为了减少单调，所选运动裤上的白色条纹也起到修饰下半身的作用，让杨紫看起来更显单调，适合苗条。时尚方面，杨紫的穿搭甚至有点普通，只有2件，和那些靠标新立异的方式来吸引眼球的人有些格格不入，但杨紫的身上还是展现了时尚的味道。从这里也可以看出，日常穿搭通过搭配单品也能彰显身材的好处，而最好的办法就是增加你的利益，掩盖你的缺点。我们的新闻部分文此结束，欢迎把你们的想法留在评论区，大家一起讨论一下。欢迎，也别忘了帮我点个赞加关注谢谢大家。